好，我们现在在米兰的机场，等一下要搭飞机去巴黎。殊不知等待我的灾难快来了，还傻傻的期待法国之旅。飞行时间只要一小时，非常的快。够扯的。我们现在来到法国巴黎的机场，我们的行李箱应该要在26这，但是我的行李都已经下来拿到了，这里转盘也都停止运作了，人也都走了，然后媳妇的行李不见了 ，what up？ 然后工作人员跟他说去22看，那现在有一个问题是，为什么行李他会从22转盘？奇怪，先过去看吧。哎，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来了。对啊，要不然他就直接说你到时候住哪边，他直接解决。所以确定现在确定在米兰吗？他说不确定是在法国，在米兰，因为他说传出的都 sure can find。And you gonna take your home address and the temporary address？ 他妈太扯了，你的行李。他说可能在米兰，也可能在这个机场，他不知道在哪里。但他说他今天、明天一定会找到。太扯了，现在要我们填这个，然后寄去我们的饭店。问题是我们饭店三天两头去换，谁知道他来的时候我们在哪个饭店？而且我们的那个电话因为是台湾的号码，他打了说不定打不通。难怪法国那么多小偷，在机场就有小偷了，整个海关都是小偷啊！因为第一次遇到这种状况，多次出国从来没有丢过行李，我们就这样搞了2个小时。于是，在我们的坚持下，反转的一幕出现了。干，找回来了？为什么？在哪里？他逃出来了。It was you. Okay, thank you. You're welcome. So perfect. Yeah, thank you. You're welcome. You're welcome. Thank you. Thank you. 啊，所以刚刚是怎样？那个服务人员带你去行李就出来了，你是这样跟我讲的。对，会不会太戏剧性？我们带我走到我们原本26号那边。对，我的行李箱就像巨星般登场一样，从那个这样子输送带这样出现了。戏剧化哎、欸，整个都哇，好感动！我直接跟那个服务人员直接拥抱。这个太扯了，超开心的。然后他一直说我开心多了 ，happiness， 是不是有串通好？妈，一去，赶快送出来！哦，气死了！我跟你讲，妈的，还要有找到，不然真的很不方便。你今天要穿内裤睡觉还是怎样？不是，很麻烦，真的很麻烦。我们那个外语水准有限啊，真的很麻烦呐、啊。我最怕就是真的被偷走了。然后其实妈的那台机器刚刚有中文，然后我们一直弄英文在那边弄。可是还有什么？我觉得那个服务人员他超级有耐心的，我觉得他的态度超好的，他没有一脸不耐烦。他本来就应该这样。哦，也是，可是他还会替我感到很开心。好，我们去租车，拉布拉多。真扯哎、欸！刚经历过这个行李事件，浪费了我们一个半小时。然后我现在又住了 60 在法国。哦，我在意大利也租这个，我在美国也租这个。在美国我要什么车就给我什么车，但是我在意大利我要的车，我那时候要 BMW， 然后他给我奥迪，然后在这里我要 X5， 说没有 X5 X3 可不可以？然后之后 X3 我们的行李感觉有点放不下，他就给我换了这个什么 Volvo 的什么小，我看一下什么 XC90， 什么样的车押金要给我收到3000多欧元，然后保险加押金那些东西，他说3000欧元要还我，就是车子没问题。我那时候在美国租啊，或是在意大利租，顶多押金顶多1000多欧元吧。我刚刚卡刷下去，因为我已经预付了，在台湾已经预付了这台车的钱，押金比我租车的还贵。我租车才花1300还1400欧元，押金3000多哎、欸，然后加那保险快4000，差不多4000。我刚卡刷出去16万，你他租一台车在巴黎10天没有20万跑不掉，我 nice。来第8号车位，这个车是要去干架了是不是？这个车是怎样下来会冲出很多恐怖分子啊？太大台吧，是三小啦，你俺妈嘞！它真的很大台，它其实很像那个、欸、美国黑帮片那个在追逐都开这个，然后后座、前座都有人拿机关枪出来射，哒哒哒哒哒，然后对车互撞啊！那我真的会气死了，没有钱。那很贵，真的很贵。于是我们第一站就先到了巴黎铁塔，途中花了50多分钟塞车。巴黎的交通环境还真不输台北，乱的点在于巴黎市区的行人很爱乱闯红灯。这边看到那边有中国网在那边
拍抖音直播，刚拍完他的照片，很多小埃菲尔铁塔，我估计一个应该6000欧洲之类的吧。然后这边跟米兰一样有喂鸽子的、啊，那种跟人偶照相的比较早，还要收钱的、啊，卖纪念品的嘛，还有还有什么？他一定跟他们是一伙的，以前在这儿当过业务。不要买，不要买这里的。跟你讲，一个小徽章可能40欧之类的。我现在生病，我真的太累，我快死了。对，等一下先回香格里拉饭店睡觉一下。Oh, fuck， 不要啊！那雨伞200欧，不要乱买。是吗？你怎么知道？我猜的吧。此时，一位黑人走来，跟女友推销雨伞。我的钱包叫我先逃去旁边看风景。他跟你说50块欧元哦，一开始说50，然后他说10，然后我说10太多，我说5，靠腰、哦，他又要卖你了。I'm my baby. Hey, yo, yo. I think. 走了、啊。其实我刚才想说，那个男生如果他说7，我就想说7号，但是我就想说，好了，走吧。我的话就是我要拍自己。一开始卖伞小精灵喊50欧一把，女友喊一口价5欧，小精灵喊10欧，女友坚持喊卖我5欧，最后小精灵一退再退价钱剩下8欧，女友坚持5欧，最后成功击退小精灵，一把伞可以从50欧砍价42欧，看来他们比黑心是比不过女友。他爆开，他选的这家要排队，他妈！一杯柳橙汁，一杯拿铁，外加一份提拉米苏，要价32.5欧，换算就是1137元台币，吓死人！来了，听说巴黎的地铁又脏又破又烂，这个不是我们说呀、啊，巴黎人自己都这样讲。我们来今天来见识一下，那当然小偷很多，这是一定的，但今天就是来体验一下到底有没有。上述的这些事情没有，我刚刚没有看到这里，我就看到这里，看这里怎么买。往左，往左，往，哦靠北啊，没有意外啊，是不是我还没到市中心呢、啊？应该要去圣心堂那边，听那边很乱，应该去那边看，可能满地都是 S 的人吧。蛮干净的，很宽敞哎，蛮干净的。欸、但我觉得意大利这点做得比较好，他可以直接刷信用卡。好了，下车了。刚刚疑似遇到想要偷我们东西，发现我们东西没有，值得被偷的。我刚刚应该带假钞在身上哦。干，你看，你看，就这样啊，这样啊，这样啊。干，结果那是亚洲面孔。我们进来拉法叶百货了，屋顶真的神美的。拉法叶百货的顶楼，然后这边就是知名的看巴黎铁塔的一个地方，也蛮漂亮的哈。看到了吗？这里根本拍不到，对吗？第二个是歌剧院吗？拉法叶有两栋，然后刚刚看到在排队的可丽饼，它是软的，然后我们台湾的是硬的，对吧？它是玻璃的，应该是硬的。啊，为什么我们的是硬的？可能台湾人普遍喜欢吃硬的，对不对？确实，这里是挺热闹的哈。相比日本还有所谓的祖国上海来说，确实这个人潮是少很多，但是。人家单价高嘛，你不会看到有这个法国人、美国人特别去中国买这些，但是亚洲人会特别来这边买这些，对吧？啊，不管如何啦，你在上海买，在日本买，在巴黎买，在哪买，赚的都是欧美的，对吧？那什么啦？小小世界啊、哦！我这不是迪士尼吗？你看他疯了，他疯了。下集带你来看，在塞纳河船上吃法式晚餐是怎样的体验？记得订阅我哦！不喜欢去看我主频道，你会更不喜欢。